春宴，明，王公。春风一夜到衡阳，楚水燕山万里长。莫怪春来便归去，江南虽好是他乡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一夜之间，春风吹遍了衡阳城，楚水燕山相距万里之长。不要怪大雁一到春天便启程北归，只因为江南虽好，毕竟是异域他乡。公元1406年，即明成祖永乐四年，诗人王公被荐举为翰林待诏，参与修永乐大典，书成之后被授为翰林典籍。可是诗人厌倦仕途，于是辞官返回家乡，这首诗便写在回家乡的途中。